告别演唱会，费玉清演唱《原乡人》，诉说自己踏入歌坛过后，有很多话想对故乡说。从十七岁呀，就开始歌唱的这条路了，在舞台上这几十年来呢，我始终呢，在这个春去秋来的日子里，那么除了感谢跟愉快之外，这个终于到了告别的时刻。哽咽感谢歌迷长达多年对他的鼓励。小哥今年二月小巨蛋演唱会已经开跑，接下来五月高雄、台北分别相继演唱，但主办单位释出了新讯息，确定十一月六号、七号将在台北小巨蛋第三度加唱。十场唱好唱满，结束后正式封麦。纵横歌坛四十七年的小哥也将永远告别歌坛，最终场仍献给家乡台湾。各位朋友带给我所有的美好回忆呢，我将是永远挥之不去的，在我的记忆深处，在我的心灵深处。记者综合报道。